粘锅好清洗又省油，但要小心错误的使用习惯，竟然会产生类流感的症状。1名50岁女性出现气喘、胸闷、咳嗽，但检验流感、新冠、梅浆菌皆呈现阴性，怀疑就是不粘锅惹的祸。不粘锅的涂层，但是它有一个特性，就是它遇热会分解啦，250度上就开始会有这个反应。你呼吸道吸了呢，可能会产生一个过敏或气喘的反应。医师指出，铁氟龙流感是因为不粘锅涂层高温加热会变成烟雾吸入体内，引起间质肺炎，出现发烧、肌肉酸痛等类流感症状。以美国来说，去年案例暴增到265例，创下23年新高。不粘锅的涂层，如果你破坏到吸到高温，它引起一些类似流感的症状，所以会造成一些肺部功能的损伤。疾管署表示，虽然被称为流感，但不是病菌或病毒传染造成，因此不会人传人。但要注意，常见的不粘锅涂层有3种，包含铁氟龙、陶瓷、钛金属等。而一般人使用不粘锅错误方式会释放毒素，包括空烧、用金属锅铲造成刮痕，清洁上更要留意。锅背让它的温度下降，边清洗它。如果真的要用清洁剂，就用温和的，像沙拉脱洗剂去弄它就可以了。记住大原则，不粘锅不要破坏涂层，锅子有刮痕马上更换，避免有害物质进到体内。真的假的？咳嗽可以分为5种。天气转凉，多种病毒齐发，许多人因为咳嗽求诊，因为常常一咳就停不下来。而咳嗽其实可以分成5大类。一般的感冒刚开始属于热咳，咳痰声中伴有黄绿色浓痰，到了中后期转为冷咳，这时会变成白色透明的痰。再来是燥咳，常发生在秋天，身体偏干的民众要特别留意。还有一种虚咳，久咳不停，一咳就是好几个月，这种人通常身体虚，心肺功能不好，会老觉得咽喉这里很干或嘴巴很干，主要来区隔是不是真的有所谓的感染所造成咳嗽，还是说天气温度的变化所造成。另外有一种称为饱咳，常发生在暴饮暴食后，伴随胸口灼热等胃部症状，是由胃食道逆流引起的咳嗽，造成刺激，也可能会有慢性的咳嗽。治疗应该是要去抑制胃酸，抑制胃食道逆流。咳嗽会跟着改善，而这5种咳嗽都各有解方，像是感冒的热咳，病毒正强，不可以吃烧烤、辛辣、油炸等食物；冷咳时则是禁吃冰冷食物，最好也要戴上口罩，以免吸到冷空气。好发在秋天的燥咳，可以多吃木耳，多喝水；心肺较弱引起的虚咳，则可以多吃白果、杏仁来补气。燥咳可以使用一些清肺润燥的食材，气虚没有力气，可以加一些补肺气的药。饱咳和呼吸道没有关系，而是肠胃引起的问题，不能吃得太饱太甜，吃完也别马上躺下来。但不论是哪一种咳，有症状最好还是尽快就医，以免拖得越久，咳到最后怀疑人生。气候变化时，许多人都会开始出现鼻塞、流鼻水等过敏的症状。有一些民众会去药局买鼻喷剂，医生呼吁鼻喷剂最好别用超过1周，否则反弹回来鼻塞的症状恐怕会更加严重。来到药局，各式各样的鼻喷剂外包装大多标榜不含类固醇，快速缓解鼻塞。民众有症状就想直接买来喷，但一般鼻喷剂还分成血管收缩剂、抗组织胺以及类固醇3种，用处大不同。慢性的鼻过敏患者，我们会有保养的喷剂，通常都是低剂量的类固醇。广告常常会看到的，很迅速可以缓解鼻塞症状。一般来说会建议1个礼拜内最好是要停药。其实含有类固醇的是给患者保养使用，必须由医生来开立。自行在药局买的鼻喷剂大多属于血管收缩剂，长期使用就可能产生依赖性，黏膜反弹增厚，还会恶化为反弹性鼻炎。药滴下去，它就会让血管迅速的收缩，就会觉得鼻子痛，压制它，一直压制它，一直压制它。等到哪天你不用，它就整个反弹给你看，血管扩张，你就会整个又更不舒服。想买来缓解症状不是不行，但专家建议1天喷3次就好，不要连续用超过10天，以免简单的过敏不断恶化，鼻塞问题永远无法解决。天气不稳定，过敏儿的鼻子越来越不舒服啦。不过您知道吗？如果用手指去挖鼻孔，竟然有可能会引发脑膜炎或者是蜂窝性组织炎。美国曾经做过1000份问卷，9成以上的受访者都承认挖过鼻孔，1.2%每小时至少挖1次，非常频繁。其中以幼儿、年轻族群最常见。另外，印度的一份调查中，也有12%的学生承认喜欢挖鼻孔的感觉。挖鼻孔这个动作呢，会刺激我们的脑内分泌一种叫 endorphin 的东西，快乐的感觉。所以有人真的很享受。但其实用手指恣意乱挖，恐怕会挖出病来，轻则鼻毛囊发炎。
鼻腔出血或者诱发鼻窦炎、中耳炎、咽炎，重则引发蜂窝性组织炎、细菌性脑膜炎或是败血性肺栓塞。这是因为脸上有个危险三角区，从鼻根部到两侧嘴角，要是乱挖鼻孔，细菌就容易沿着静脉入侵脑部。这边的静脉直通这个脑内的静脉窦的血管，因为这边的血管它并没有静脉的瓣膜，所以如果有产生感染发炎的话，很容易直通脑部，可能会严重引起脑内的血栓炎，甚至最严重的话可能造成败血症，甚至死亡。医师建议尽量以卫生纸清理鼻孔，可以用点水降低清理难度。如果真的要用手指头，务必先彻底洗干净，避免细菌感染。春天到了，温度却断崖式的下降。有人指出温度会决定生死，90%的人不知道我们人体的体温正逐年的下降当中。体温下降1度，免疫力也会下降30%到40%，而上升1度，新陈代谢竟然可以提高12%。研究更指出，体温在35.5度时，癌细胞会大量繁殖；在39.6度时，癌细胞反而会自然消失。越低温也会增加痛风、心血管等疾病风险。并没有什么很明确的证据说一定要维持在37度以上。正常的体温呢，大概都是坐落在35.5一直到37度多了。短时间突然降得太低的话，身体会来不及适应那血管呢就会有收缩的反应，有心血管疾病的人可能就会处于一个比较危险的状态。除了晚上睡觉不要光着背，尽量不吃冰凉的食物，1周泡脚3到5次，每天顺时针、逆时针按摩腹部3到5分钟，都容易让身体变暖。是泡脚或是泡澡、洗热水澡，这都可以让手脚瞬间暖和起来。末梢比较容易冷，搓手周遭的循环变好。有科学家指出，近20年的人类体温下降幅度更大，最主要原因就是缺乏运动。想要维持体温，靠配补都是短暂的，良好的运动习惯才是健康的不二法门。气候变化让不少的民众感冒咳嗽咳不停，医生表示躺着睡会压迫到支气管，所以会比较容易咳嗽。如果换一个姿势来睡觉，不仅比较不会咳嗽，还能够恢复更快哦。因为躺着的时候，肺部的血管会比较膨胀，造成肺部的支气管容易堵塞，然后就变成比较会咳嗽，痰比较不会咳出来。因为睡觉时候如果躺着睡，心脏在肺部上方压迫着左边的肺，导致气管阻塞，狂咳不停。如果有肺炎症状，好得更慢。但是翻过来趴着睡，心脏就不会压迫到左肺，较不易咳。但是气喘或是呼吸中止症不适用。如果睡高一点，甚至有点侧睡，这样睡觉的过程就会比较安顺一点。垫枕头，头往侧边，不仅止咳也更安全。还有天冷血液循环不佳，民众手脚容易冰冷。日本医师认为，把暖暖包放在腰部，因为肝肾脏血液多，大脑会释放放松信号，血液输送全身，所以全身暖烘烘。这会暖化很多经过腹部的一个血流，暖化血流会造成全身的身体的体温上升一点，然后也会活化腹部活跃的副交感神经，造成身体放松的一个状态。医生建议暖暖包还是放在腹部，效果会比较好。天气冷飕飕，民众感冒躺着睡咳嗽咳不停，可以试着趴睡或者是垫高睡，比较不会咳，也能够让肺炎快快恢复。中天亚洲台，真的假的？为你解密。欢迎订阅、按赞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。每周一下午5点更新。